大家好，我是郝雷，今天讲篮子里的恶魔二，是上一个电影的续集。首先要说明一下，小杜和大杜由于是连体，所以不好区分哥哥和弟弟，有说小杜是哥哥的，也有说小杜是弟弟的。我在第一部里面说小杜是弟弟，那么这一部继续按照之前的关系讲。上集讲到大杜和小杜反目成仇，在最后的对抗中两人从楼上摔了下来。第二部一开始，各个电视台都在报道小杜和大杜的新闻，很快他们两兄弟的故事已经是人尽皆知了。被送往医院抢救的小杜和大杜都不知道自己已经是名人了。一位老太太和一位女青年看完新闻后决定去找这对兄弟。大杜的命是真的大，很快就清醒了过来，并且他还多了一个新技能，念力操纵，可以短时间控制小杜的行动。由于第二部距离第一部已经有好几年时间了，大杜的人物模型已经做了更换，而小杜也成了中年人，一夜之间从小青年摔成了中年。大杜弄死了看守他们的警察，然后随便给小杜弄了身衣服，打算假装成清洁工混出去。刚出去没多久就被老奶奶给认了出来，老奶奶表示自己愿意为两兄弟提供帮助，因为她认识两兄弟的姑妈，于是两兄弟就跟着老奶奶离开了医院。昏迷中的小杜隐约看见一群怪物在包围着自己，等再次睁开双眼的时候，怪物们都不见了。老奶奶名叫格莱美，女青年叫赛斯，还没聊两句，小杜再次陷入昏迷，他伤得实在太重了。随后格莱美和赛斯来到大杜所在的房间，格莱美很欢迎大杜加入这个大家庭，不过也告诉大杜要守规矩。原来格莱美收养了很多畸形人，这些人虽然外表很难看，但是并不是坏人，而且某些人在某个领域还是天才，比如大嘴唱美声很厉害，诗诗写诗很厉害等等。其中有一位叫做夏娃的女士，她从不跟任何人接触，非常的孤僻，她的外表和大杜差不多，因此格莱美希望大杜能帮帮她。看到大杜后，夏娃的生命里总算出现了一缕阳光。一位女记者按照老板的要求追踪报道杜家两兄弟的新闻，不过现在大杜和小杜已经失踪了。女记者联系到一个饲养畸形人的老头，老头表示大杜和小杜都在自己家里，于是女记者花了100块买到了独家采访权。其实现在大杜和小杜已经被通缉了，奖金有100万，女记者就是来确认一下好赚取那100万的。此时格莱美来到了老头家，他听说老头养了很多畸形人，所以他要把这些畸形人买回家，好让这些畸形人感受到家庭的温暖。然而这个老头却是个骗子，格莱美一眼就看出这些畸形人只不过是伪造品，并且老头还十分不尊重畸形人，格莱美便留下大杜让老头道歉，老头不听，被大杜杀死。女记者赶到后只看到老头的尸体。后来大杜开始接受格莱美的心理辅导，他不再像以前那样暴躁了。小杜在这里待了一段时间，渐渐喜欢上了赛斯，他请求赛斯和他一起走离开这里，遭到赛斯拒绝。小杜又找到格莱美向他辞行，表示自己即将要离开。临走时小杜找到大杜和他谈了谈心，以后大家各过各的，互不打扰，小杜会和赛斯一起离开，过正常人的生活。大杜听了哈哈大笑。女记者几番周折找到了格莱美，她试探性的询问自己能不能采访大杜和小杜。格莱美很聪明，假装听不懂，啥小救星小杜龙正浩那个，不好意思，你找错人了，请你离开，不要打扰我的生活。就在女记者即将要离开的时候，小杜和大杜谈完心回来了。小杜的照片女记者看了无数遍，所以一眼就认出了小杜，不过她表面上还是假装不认识。我找到杜家兄弟了，发财了。不过女记者和事项并不打算告诉老板，他们想自己做报道，到时候赚的比老板给的多得多。格莱美已经猜到女记者发现了杜家兄弟，到时候女记者肯定会带其人马再次返回这里。小杜表示自己愿意保卫这里，同时格莱美号召所有畸形人一起反抗，共同对付外来侵略者。晚上格莱美假装离开，女记者看到后便叫摄像师溜进屋子里拍点照片。摄像师进入后被早已埋伏好的大杜杀死，女记者赶紧向老板报告，老板便打电话到格莱美家，他告诉他们自己只是想和小杜谈一谈，不同意的话他就报警。于是两人相约来到酒吧，老板没想到周围的人全是畸形人，最后老板被大杜杀死。脏活累活都是大杜干，其余人只是负责吓人而已。众人拿到女记者的住址后开始向他家进军，最后还是老样子，大杜干活，其余人围观。
晚上众人举行庆功宴，而小杜则向赛斯表白。在同一时间里，大杜也在和夏娃交配。赛斯向小杜坦白，自己也算是个畸形人，因为他肚子里的孩子已经在里面待了6年了，一直不肯出来，偶尔会出来换口气。无法接受这一切的小杜一下子用力过猛，将赛斯推下了楼，赛斯摔死在了餐桌上。精神崩溃的小杜想到，既然分开也无法过各自的生活，于是决定敲晕大杜，将大杜强行缝回到了自己身上。电影到此结束。第二部的话比较一般般，不过结局倒是挺出人意料的。影片里其他的畸形人并不擅长战斗，因为他们不像大杜那样是一路杀过来的。最后小杜精神崩溃，我个人认为是他怎么也摆脱不掉畸形人的阴影，再加上自己爱着的赛斯的刺激，所以使他做出了偏激的行为。这样的结局倒是适合拍第三部了，比第一部结局留下的空间大得多。好了，就说这么多，我是奥雷，我们明天见。接下来是广告时间。最近和一位朋友合开了一家女装店，大家可以进来看看，有喜欢的可以考虑一下。淘宝店铺搜索奥雷卡尔克斯或者2782768，大家快来哦。